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老朋友美珍，欢迎观看本期的美珍疗养生课堂。今天我们的实操主题是可以养肺脏的一个穴位。经渠穴上治外感病及咳嗽，且无论是寒性、热性以及阴虚发热的咳嗽，都可以选择经渠穴来治疗。经渠穴治疗咳嗽，首先要准确的找准穴位，用最简单的方法就是将手臂伸直，手心向上，在手腕横纹处呢，一手给另外一手把脉。那么我们中指落处的地方呢，手臂内侧桡骨茎突侧缘就是我们的经渠穴的位置了。那我们按摩经渠穴可以采用3个方法。一、按法，用另外一手的拇指按在经渠穴上，逐渐的用力深按，保持10秒后再松开。那么一按一松为一个循环，每次呢可以按3分钟左右。那第二个方法呢，就是点法，拇指伸直，以拇指端为例，点压经渠穴位，逐渐的用力深按，以感觉穴位的局部酸胀疼痛为宜。3、揉法，以大拇指呢按住经渠穴，保持一定的按压压力，用指腹在经渠穴上做旋转的活动，揉按，顺时针和逆时针方向各揉按300下。揉按本穴的时候呢，那么实际用的力量可以稍大一些，这样子呢才能够有更好的效果。好啦，今天的养生实操视频就到这里，是不是简单易学呢？欢迎转发、收藏、备用，关注美珍，学习更多的养生妙招。感谢您的收看，关注美珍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